台大凤凰茶园内种植了400多棵和金樱，近期正在陆续绽放，预计从228连假到3月初正式盛开，最适合观赏的时间。园区搭配樱花季也办理市集活动，欢迎民众前来旅游。那我们今年的和金樱呢，是预计在我们的228连假到3月初的时候会盛开。那我们园区总共大概有465株左右的和金樱。我们今年度的樱花季我们也在这个 假日的时候会办理这个樱花市集来协助我们在地的农特产品的一个推广与展售，所以欢迎各位观众在228连假的时候可以来我们这边赏樱。台大凤凰茶园最著名的和金樱步道，随着樱花陆续绽放，也逐渐形成粉红色的樱花隧道，让不少游客都期待后续盛开时的美丽景象。我第一次来这边，然后觉得这边的樱花开得很漂亮，就有一个隧道，虽然还没到开很满，但是就是有浪漫的感觉。因为我自己还蛮喜欢看樱花的，然后所以我这次就来到台大茶园这边看樱花。然后刚刚有听园方的人讲说，228连假好像会开得更漂亮，就会想要再找朋友来这样看。台大凤凰茶园配合樱花季也规划了免费接驳车，也请前来赏樱的游客能够多加利用。因为我们园区内的停车位有限，所以也欢迎各位游客可以多多利用我们的接驳车。我们在花季的假日，在我们的凤凰三四的停车场那边会备有这个免费的接驳车来进行接驳。台大凤凰茶园和金樱盛开时景色壮观宜人，仙苑吴瑞芳也邀请民众趁着连假前来赏樱。鹿谷乡风景气候非常好哈，啊，咱的凤凰村的迄个台大凤凰茶园哈，迄个有种迄个樱花哈，最近咧盛开哈，啊，差不多在2128哈。进行加盖大开哈，所以呢，希望供游客连假四天哈，希望能够来咱的鹿谷哈，凤凰村的台大茶园哈这边来看樱花哈，非常的漂亮哈。议长何尚峰邀请民众在这春暖花开的季节中来到南投旅游，许多景点都有樱花美景可以欣赏，想必会是一趟美好的旅游体验。记者卢玉凯鹿谷采访报道。